新北市土城一间当铺在4月10号被开了3枪示威，警方在今天凌晨逮到了枪手跟2名共犯。枪手落网之后供称说是当铺员工跟兄弟的女朋友走得太近了才会开枪泄愤，被问到枪支来源，他却推说记不起来。而在双北市接连发生的3起枪击案件，目前警方都怀疑说可能跟黑帮毒品利益有关。但离谱的是，目前遭到逮捕的6名嫌犯当中有5个人是未成年，警方将继续追查幕后的藏镜人。黑衣人10号半夜朝当铺铁门连轰3枪，从最新的监视器画面看得更清楚。男子下车后车门开开，跟在一旁少年小跑步，开枪后脚底抹油跳上车落跑。如今开枪少年还有共犯终于被逮到。开枪的朱姓少年还在国中念书，21号下午3点多才无照骑车蛇行撞上公车车尾，送医后缝了12针，麻药没退回家休养，没想到就被逮，父母吓到脸色发白，他跟另外2个朋友一起落网。朱姓少年坦诚开枪，供称兄弟的女友在夜市被当铺员工暧昧追求走得太近，才气得跑去开枪泄愤，但被问到枪支来源，支支吾吾说自己车祸头缝了10几针，已经想不起来。警方事后在共犯家中起获作案枪支，刚才有看过是一把手枪了哈。枪手虽然落网，但双北连续爆发的这3起枪案真的不单纯。少年朝当铺开3枪后，20号又有人去同地点狂轰51枪。最新画面曝光，明显有人帮拍全记录，一切根本在预谋中。警方怀疑牵扯黑道红人会与名人会和华山帮的毒品利益纠葛。因为红人会2间供货给华山帮的制毒工厂日前被查获，总价值加起来逼近10亿元。华山帮拒绝承担损失，双方可能因此撕破脸，酝酿大火拼。应该是主联帮红人会跟华山帮的有一些纠纷。11天双北3起枪击案不排除都有关联，离谱的是现在6名落网嫌犯竟然有5个是未成年。嚣张黑帮开枪寻仇，大哥躲背后教唆，警政署下令要追出真正的藏镜人。记者马世杰、林敏洲，新北市采访报道。